当年电脑维修员终于向阿娇道歉了，你结婚，我就放心了。当年电脑维修员终于向阿娇道歉了，你结婚，我就放心了。说起08年照片门一事，想必大家都非常熟悉。即使过去了将近10年的时间，这件事还是时常被网友们提起。作为当年世人的他们，虽然依旧活跃在娱乐圈，但是名气已经大不如前了。其实从客观上来讲，陈冠希、张柏芝以及阿娇3人都算是受害者。毕竟谈恋爱的时候和爱人有亲密行为，这是很正常的一件事。陈冠希也没有想过将这些照片给曝光出来。在修电脑的时候，陈冠希也是再三叮嘱经纪人一定要盯好维修员谢立翘，不能让他动电脑里的东西。然而陈冠希还是低估了谢立翘的手段，在这样的情况下，里面的照片还是被谢立翘给拷贝了下来。之后，谢立翘将这些照片分享给同事史可俊欣赏，同时删除了底片。而史可俊也不想这么轻易的放过这么重大的桃色消息，随后也将照片给拷贝了下来。之后史可俊用公司电脑上传东西时，不小心将这些照片上传到了公司伺服器上，导致照片被泄露。也因为这件事，导致当事人的他们受到了严重的打击。当然，最惨的要数阿娇了。这么多年来，阿娇的事业一蹶不振，生活也是一团糟。好在阿娇还是找到了中意的另一半，男方是台湾有著一届王明阳之称的赖宏国。在经过一段时间的相处之后，男友赖宏国终于向阿娇求婚了，并且求婚成功。想必很快就要结婚了。而当初了阿娇的电脑维修员谢立翘也发微博称：9年了，你终于要结婚了，对不起你。看来谢立翘这么多年来也一直在责怪自己，毕竟不是他的话，几位当事人也不会这么惨。如今阿娇总算要结婚了，他也可以放心了。